银监联准会九月份升息一码到2%到2.25%之间，未来华人民众要贷款该如何因应？还有呢，不查信用的贷款该如何申请？投资新闻这个礼拜特别请到美国知名华人保险与经纪代理商泛以集团的贷款部门经理来详细解说。有借有还，再借不难。在当下的商业社会，贷款已经是一个非常熟悉的话题了。那么今天我们非常荣幸的邀请到了泛宇集团贷款部的经理 Caroline Wang 一起加入我们讨论。首先请问一下 Caroline， 能跟我们简单分析一下什么是私人贷款？私人贷款一般来讲的话，很多客人可能没有办法贷一般的传统的贷款能够贷到款，可能我们就会介绍他走所谓的私人贷款。那什么是传统贷款呢？也就是他在住宅上面他没有办法去走查收入的贷款，也没办法去走不查收入的贷款，他可能完全没有任何的税表，有可能他是新移民，也有可能他是没有报税资料，譬如说他是学生，或者是他完全没有收入。像这一类的客人的话，我们可能就会建议他走所谓的私人借贷。那么就一般的私人贷款来讲，有什么硬性的标准跟要求吗？私人借贷原则上来讲是真正完全不查收入的，所以我们不需要客人提供任何的税表，也不需要客人提供他们的收入证明。通常来讲，在私人借贷里面，我们最重要的就是用他的房产来做一个净值，如果他的房产有相对的净值，我们就用房产来做抵押借款给客人。所以一般来讲，私人借贷是最容易和就能够被符合条件的，也是最快速可以完成贷款的 program。那么请问一下，一般无收入的人如何进行私人借贷呢？我们最近有做一个 case， 那这个案子就是客人他们来自于中国，那父母亲帮他在这边买了一个出租的房子，那现在国内也知道很多换钱会不太过来，所以客户想要再多从房子里面再拿出一点钱来当做一些学费或其他的生活开支，所以学生因为他还没有上班，也没有任何的收入可以证明，在这种状况下，我们就直接用他的房子，完全没有贷款的房子来抵押，然后呢，我们直接就给他50% 的 loan， 这样子的话，他很快就可以把这个房子的净值拿出去做一般的日常开销。那这个是一般我们会碰到的 case。另外，我们还有做到一个，就是他是家庭主妇，因为现在在移民上面，很多中国来的移民，可能太太来这里移民，然后最有拿到绿卡，但是先生身份还是在中国，他持的是中国的护照，那孩子跟太太在这里，这种状况下，他们买了房子在美国，可能完全没有贷款，但是当他们想从房子里面拿出钱出来做其他的这个使用的时候，因为是家庭主妇，先生又不在美国，所以这种状况下你很难去证明他的收入，那在这边美国也没有任何其他的这个资金的来源，这种状况我们也是帮他做一个这个净值贷款。那么请问一下，特别在买房在抢房的时候，私人贷款具备什么样的优势？客户现在很喜欢买房子然后 flipping， 譬如说他把这个房子装修装修，然后在市场上面再重新卖掉，那这种状况他可能需要的时间很短，他可能买下来以后装修可能6个月半年或是一年当中他就全部装修完要市场上卖掉，那他如果用全现金去买的时候，可能手上的资金不一定能够足够，但是这种状况如果他去买用一般传统的贷款，第一个耗费时间很久，第二个通常一般的贷款的时间你通常都是3年、5年、15年、30年，他事实上只需要半年到一年的贷款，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这个 private lending 就是私人借贷就可以帮他作为中间的一个 bridge loan， 就是非常短期的贷款。感谢 Caroline 的详细讲解跟大家说明，相信观众对于私人贷款的部分有点了解。这边要提醒所有的观众，有任何贷款的需求，一定要找到一个非常专业资深单位进行咨询。以上是东森新闻李宗尧、杨平俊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